要说娱乐圈明星们个个身怀绝技，那是一点都没错。12月12号啊，颜值爆表的东东一改往常，不秀帅照，竟秀了一把嘴皮子，在微博上抛出了一段搞笑视频，教大家唱了一首《另类小燕子》，完美展现自己的另类绝技。小丝儿燕丝儿子，穿丝儿花丝儿衣，念丝儿念丝儿春丝儿天丝儿来丝儿这丝儿地，我丝儿问丝儿燕丝儿子丝儿为丝儿啥丝儿来，燕丝儿子丝儿说。这丝的丝是春丝的天丝是最丝是美丝的地、yeah。 要完成此歌，嘴皮子可得利索。不过不管怎么看，这歌词儿总能给大家带来一点粉红的气息。看网友宝宝是怎么正解的吧。想小四了就直说，不用这样，看歌都离不开小四。果然群众的眼睛才是雪亮的。这不，随后小四又公开挑衅了，在微博抛出了模仿东东唱另类儿歌的视频，并娇嗔地说道：“这就是天赋，赞我。”之后两人更是你侬我侬的互动了起来。你的舌头好像不太好哦，你耳朵才不好，我花音蓝吗标准？哎呦我去，这明显的秀恩爱，小编给满分。广大单身汪们也是受到了深深的伤害，活生生的见证了你和陈旭东隔空传爱。我真的受不了你们秀恩爱了，每天我的嘴里都塞满了狗粮。芒果老师们，喂，110吗？有人秀恩爱狂虐狗，赶紧管管。报道。